大家有冇睇过精彩嘅巅峰对决呢？大家好，我系小书客。今日嘅说故事就系讲麒麟会入边嘅巅峰对决。燕山嘅麒臣五冠王塔之衡阳对上平安时代嘅幽灵作为。光仔收到电话，知道自己将喺新初段联赛上面对上塔之衡阳，作为就要求由自己同塔之衡阳对弈。但光仔拒绝，因为新初段联赛光仔会执黑受让五目半，作为佢足只会赢太多而锋芒不露，而光仔唔想活喺作为嘅阴影之下。新初段联赛开始，水方去到记者室上观战，咁啱遇到喺度观战嘅桑原本因方、月志同埋和谷，见到两个顶尖棋士都大吃一惊，跟住就系塔之亮嚟到观战，本因方赢如塔之亮关注光仔，阿亮就即刻红到面晒。而光仔同塔之衡阳合照之后，两个人走入幽园之间，作为一入咗去就坐喺光仔嘅位上面，面对住塔之衡阳。作为用凌厉嘅眼神望住塔之衡阳，但最后都只可以让位俾光仔对局。光仔明白作为嘅心情，谂到一个办法，要作为心入边让对方十五目，令作为嘅棋路改变，唔会锋芒不露。作为欣然接受让十五目，作为求知若渴嘅棋局开始啦。但系作为嘅第一步就已经谂咗20分钟，第一着系右上角嘅星位，棋神之箭终于打响。作为因为要让十五目，需要用特别嘅棋路，啱啱开局就摆阵，故意制造破绽，引起对方进攻嘅意欲。一旦对方进攻，自己就可以乘机到活路，但系塔之衡阳警戒住，并冇贸然进攻，避免正面交锋。佢感觉到作为嘅压迫感，所以步步为营。去到最后，作为只可以投资认输。喺记者室嘅塔之亮有啲小失望，佢问本因方点样睇呢局棋，本因方就答：如果将呢一局棋睇成光仔让塔之衡阳一大截，就可以理解到呢局棋啦。而塔之衡阳亦都对光仔话：我希望你喺呢一局完全唔让我，并希望下次嘅对局要互先以公平嘅规则对弈。新初段联赛之后，光仔嘅职业生涯要开始。职业棋士日常比赛叫大手盒，可以当积分赛或者炉石 MTGA 嘅 rank， 升降段就系靠大手盒嘅成绩。而光仔第一次大手盒嘅对手就系塔之亮。第一回合嘅大手盒即将开始，光仔提早到会场静候，佢拎起围棋冠，手就喺度震，就好似塔之亮喺校际赛对上光仔嗰一次一样。其他嘅棋士纷纷到场，阿亮就迟迟未到。工作人员话俾光仔听，阿亮今日唔会嚟。原来塔之衡阳突然之间晕咗，阿亮陪咗塔之衡阳去医院。喺作为嘅怂恿之下，光仔去到医院探塔之衡阳，咁啱听到原来水方靠塔之衡阳上网捉棋，等佢喺医院都可以满足其人。在水方等人走了之后，光仔就说自己的朋友嘥想和塔之衡阳网上对弈。在光仔的请求之下，衡阳终于答应了。点知光仔当下叫塔之衡阳认真对弈，怕他到时输了说自己没认真。塔之衡阳即刻就许下承诺，如果自己输了就即刻引退。同时十段战五局三胜的第四战开始，在水方对上塔之衡阳。之前的第三次因为衡阳晕了而不战败，而他在第四战扳回一胜，四局结果是2-2，而在下星期的第五局决胜负。而在第五局之前，就是塔之衡阳和作为约定的对局。塔之衡阳同埋作为护先嘅队局终于开始，作为开始摆阵，但一切都被塔之衡阳看在眼里。塔之衡阳假装中计，然后一步一步瓦解作为嘅攻势。本来作为掌握住嘅形势慢慢流失，但喺大观战嘅尾段，作为落咗一步妙手，截断咗黑子嘅连接，又为白棋揾到活路。作为慢慢拉成军势，喺小观战嘅阶段，塔之衡阳已经预算到观战之后自己会输半目，而且佢知道对手中途根本唔会犯错，自己已经输咗就投资认输。呢一局嘥赢咗塔之衡阳，同时呢一局喺网上亦都引起极大回响，连塔之亮、瑞方等等嘅人都睇紧呢局嘅最终结果。作为喺对局之后感到十分满足，并向光仔道谢，多谢光仔俾自己机会同塔之衡阳对弈。光仔就反而道出作为嘅破绽，指塔之衡阳有一着杀着可以反败为胜。作为恍然大悟，的确有咁反杀嘅可能。同时佢都明白自己点解会附喺光仔嘅身上，上天就要光仔睇到佢同塔之衡阳嘅对局。喺对弈之后，光仔谂起塔之衡阳引退嘅承诺，就去到医院探塔之衡阳，问佢会唔会真系引退。塔之衡阳冇答，就问嘥系咪就系你啊？对局嘅时候，我不其然谂起新初段联赛你同我对局嘅情形。光仔沉默不语。衡阳见到光仔貌似有苦衷，就唔再追问，反而要求要同嘥再对局。光仔听完之后，就谂作为如果可以继续喺网上同衡阳对局，一定好开心。但系作为呢个时候，个心谂紧自己所剩嘅时间已经唔多。光仔话俾衡阳知，同嘥再对亦都系可以嘅，不过你唔好引退。但衡阳退意已决，更加话引退并唔代表唔可以捉棋，而且唔喺职业赛场上都可以捉出经典嘅一局，就好似佢同嘥琴日嘅对局一样。光仔即刻激动咁劝衡阳唔好引退，嘥都唔会想佢引退。呢个时候，水方啱啱讲到，听到光仔提起嘥就激动起上嚟，光仔即刻逃跑，但水方亦都追上嚟，要求光仔安排自己同嘥对局。呢个时候，塔之亮由电梯出嚟，光仔就乘机由电梯逃走。水方将刚才嘅事话咗俾阿亮知，之后两个人就去到病房温衡阳，但衡阳就守口如瓶。喺十段转嘅第五战，塔之衡阳竟然败下阵落。光仔见到报道，担心作为嘅对局影响咗衡阳，本来想食完晏之后就去棋会睇棋报，咁啱就喺拉面店遇到仓田六段，佢就问仓田十段战嘅棋。仓田话俾光仔听，衡阳喺嗰局改变风格，十分之年轻，虽败犹荣。光仔听完之后就放下心嚟，跟住仓田又话自己喺名人预选赛打败咗塔之亮，而阿亮喺本因坊预选赛已经打到第三轮。光仔知道阿亮已经去到咁嘅高度嘅时候，就向仓田提出挑战，希望测试自己有冇打败塔之亮嘅能力。于是
仓田日大光仔去到一间围棋会所捉棋，到会所准备开局，就发现两个围棋顾问都是八子，于是仓田日大出捉吉式棋，两个人都用八子，但要记住哪些是自己落的，哪些是对方落的，其他一切同一般围棋无异。光仔第一次捉吉式棋，他集中精神记住棋形，旁人只是见到一堆白棋，只有当局者知道形势，而形势由光仔掌控住。点知光仔就一着睇错，行错咗步，仓田乘机抢攻就松咗一口气，但突然一惊，自己的对手只是初入段的新手，自己竟然有松一口气的感觉，而且对方是第一次捉吉式棋。仓田虽然乘机赢咗呢一局，但仍然睇得出光仔的实力。就是一式棋完结之后，电视就播出一个新闻：塔矢恒洋宣布引退。今次的说故事讲述的麒麟王第48-58集，主要讲述作为和塔矢恒洋两次的对决，由一开始就铺排的巅峰对决终于落下帷幕，结果由作为险胜，塔矢恒洋引退。其实麒麟王重要的棋局都是现实的棋谱作为参考，例如网上作为对恒洋的局就是1997年命人战，伊田纪基对林海峰的棋局为参考。林海峰不是香港那个林海峰，而是一位日本棋院的知名棋士，当然这些资料都是 Wiki 的，但是日本创作的求真精神即是不得不争。关于围棋的事或者他日有机会会再讲下，而关于麒麟王的评价，我会在下集结局之后再讲。有任何意见或者想法，都欢迎大家留言。中意我的影片，可以按个喜欢和订阅我的频道。你的支持对我很重要。我是说书客，逢星期一五晚上9点出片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看下回分解。